几个熊孩子大半夜来到海面上冲浪，身后的男孩一个没站稳摔进深海。等他浮出水面，发现不远处的浮标上趴着一只海龟，本以为自己的脑子摔坏了产生幻觉，猛眨了几次眼睛想看得更清楚一点，接着看见一头形似蜥蜴的怪物扎进深海，这可把尼克吓坏了。 抓起冲浪板就准备离开这里，丝毫没有注意到那怪物已经悄悄地出现在他的身后。猛一转身，他又突然钻进水里。尼克见状，再也不敢停留，拼尽全力朝着岸边游去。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那怪物早已拦在了他的身前，并且发出嘶吼，差点没将尼克的魂给吓出来。眼看着怪物钻进水里，朝着自己游来，急忙大叫一声，向不远处的队友求救。而队友们也听到了他的叫声，调转了方向。幸运的是，在怪物发动攻击前，他爬上了船。 而在南极洲的威德尔海域也发生一件怪事，失联46小时的核潜艇突然出现。但令人震惊的是，这里距离它消失的地点足有5000海里，难道它是飞过来的不成？一锤子下去，士兵敲开了舱门。可等他们走进船舱查看时，只看到一些腐败的食物，并没有发现活着的士兵。而且整艘舰艇的系统都出现短路现象，就像被电击过一样。更诡异的是，他们在潜艇的表面发现一处巨大的印记。在遭遇到海怪袭击后，尼克就对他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整天窝在58同城买的房子里，试图解开海怪的秘密。可他在电脑上查找了半天，也没有找到什么有用的线索。之后将看到海怪的事情分享给了同学卷毛。等他们的父母都睡着后，两人决定前往发现海怪的地方一探究竟。可他们在小船上观察了半天，也没有看见海怪的影子。就在他们打算要放弃的时候，海面上像是飘过来什么东西，只见成千上万个囊状物体漂浮在他们的周围，触摸其表面有大量的粘液。不得不说，这两个孩子胆子是真的大，拿起抄网竟然直接捞上来一个。通过观察发现，这很有可能是那怪物的卵，于是悄悄地带回家，丢进自己的鱼缸，准备将它乳化出来。至于幼年怪物到底长什么样子，稍后会提到。先带你们看看成年怪物的凶悍。杰米刚买了一只新鱼叉，不远处就是一艘钻井平台，决定带着弟弟一起在这里满载而归。不久后，他们带上装备游到了平台底部。杰米率先发现了目标鱼，示意弟弟保持安静。弟弟心领神会，可就在他们准备射击的时候，鱼儿像是受到了什么惊吓，突然游走。两兄弟顺着方向去追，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眨眼的功夫鱼儿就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头庞然大物朝着他们游来。这可把弟弟兴奋坏了，没想到第一次下海就遇到巨物。操起鱼叉就准备射击，却被杰米一把拦住，因为他发现那根本不是普通的鱼，而是一头身长100米的海